如果真儿要靠一个妖孽才能成事的话，我宁愿他是个窝囊废。兰爷，红玲保证，从今以后再也不使用任何法力。那我问你，如果你嫁给真儿，你们将来生下的孩子会是什么？说呀，红玲，就算兰姨求你了，真儿是张家唯一的血脉，如果她娶了你，你叫我怎么对得起张家的列祖列宗啊？你走吧，走得远远的。我们的情分已经尽了，兰姨，走吧。兰姨，别这样，兰姨。娘。兰姨。红玲。记得以前在渔村，在河边，在书院，你每晚都会打着灯笼送我回家。你放心吧，以后每一晚我都为你点灯。可是兰姨她……反正我张真已经认定了你红玲，任何人都不能拆散我们。你就不怕兰姨生气吗？他可能只是一时之间接受不了，娘是一个通情达理的人，可能再过一段时间他会改变心意的。我知道了，我一定会努力做到最好，让兰姨能够原谅我，重新接受我。谁舍得生你的气呢？少跟我。红玲姑娘，老夫人说过绝对不能让你进去。你就让我进去吧，你就跟老夫人说红玲想请求她原谅。这我、啊、让我进去吧。怎么了红玲，你怎么来了？去吧。牡丹，兰姨她还生气吗？哎呀，姑姑还在气头上呢，昨天晚上哥哥在门口跪了一晚上，姑姑都没有搭理她。我觉得要不你先回去吧，她一时半会儿这气还消不了呢。啊，哦，那你帮我把这个花给兰姨吧。行，放心吧。啊，你回去好好休息，有我呢。嗯，别着急啊。姑姑，姑姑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哦，牡丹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红玲送给您的花，可香了，可漂亮了。这孩子，姑姑，我看您这样不舍得红玲，你就留下她吧。我看得出来，她对哥哥是一片真心。再说，您也说了，她对您真的很好。是啊，那只要她对你们好，您就别计较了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其实这件事情，我也想了很长的时间，你也不用担心孩子的问题。红玲她虽然是个妖，就算她生了一个半人半妖的孩子，但只要能一步一步的教导，这个孩子绝对不可能害人的。你说什么？我说这个孩子他不会害人的。半人半妖？哎，半人。姑姑，姑姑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，姑姑？没事没事，你快去帮我找个大夫。哦，那你照顾好自己啊。这
次有劳你了。没关系，应该的。以后再麻烦你吧。哎，客气客气。大夫，你说姑姑这病过度劳心，我想替她补一补，都不知道该抓什么药呢。是细心，加入此药疗效会很显著。细心？我都没听说过。牡丹，兰姨生病了吗？这细心到底是什么呀？这细心又叫烟袋锅花，液形像心脏性，非常细小，很难辨识。这种药材细阴多见于山沟底密集的灌木丛之中，很难找到。这药店里没得抓吗？前些阵子疫症爆发，京城的细心都已经用光了，只有上山去采。告辞了。哎呀，那姑姑怎么办呀？这病，我去找，我这就去找啊！哎，你别去啊，那太危险了。要去的话，也是我去啊。兰姨一定是因为我才生病的，我去找那药，你就好好照顾她啊。哎。现在终于有机会可以报答我了，大恩大德，小猫莫齿难忘，恩人只管吩咐就是了。我要你给我很多的气力，你能做到吗？我将体内的真气传授于你，不过只能维持两个时辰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找细心的吗？是啊。你真好，可是这里找了很久都没有找到。是啊，太难找了。哎，你看那边不是细心吗？真的，我去拿。哎，别，太危险了，我去吧。不行不行，还是我去吧。
事吧？啊，牡丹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啊？喜欣，你的手。哎呀，这点小伤算什么？没事的，姑姑的病才是最重要的。都是我不好，连累你了，害你成这样。哎呀，说这些干嘛呀？赶紧走吧，别在这儿了。啊！哎呀，哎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我不小心扭到了。那怎么办呀？来吧，啊，来。还是我自己走吧。你还当我是姐妹吗？你要再跟我客气，我真的生气了。走，小心点啊。小心点。啊，牡丹小姐，夫人有命，不能让红菱。不能什么呀？夫人身体不好，现在红菱采来了细心，你就不能不告诉她吗？红菱，不要理她，走了。别，牡丹，我这。要不我还是别进去了，免得让你为难。为难什么呀？哥哥还想见到你呢。别管了。唐心姐，红菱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不小心受伤了，全靠牡丹送我回来的。好点没有？没事没事。兰姨病了，你变成妖精被撵走，现在还受了伤，这个家里真是祸事不断啊！是不是住进了什么作孽的人呢？是不是啊，牡丹？唐心姐，这话不就是在冲着我吗？何必拐弯抹角呢？牡丹，唐心不是说你，我说的就是他。我就是看他不顺眼，觉得他没安好心。唐心，今天全是靠牡丹我才采到草药的，你看他因为我把手都弄破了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唐心，牡丹，他说话就这样，你别放心上啊。没事的，红菱，姐姐的心情我能够理解，换成我也是一样的。红菱傻，我可不傻。唐心，你们两个慢慢聊吧，我先去给姑姑熬药去了。妈，辛苦你了。没事。唐心，你何必咄咄逼人呢？你当心一点，这个金牡丹肚子里不得有多少坏水呢？我不管，他以前怎么样，我管不着。但是他现在变好了，我们不能总把人往坏处想吧？那没办法，历史遗留问题嘛。那我还不是一样吗？你跟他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我以前不还是一直瞒着大家？你能原谅我，为什么不能原谅牡丹呢？唐心，不被人原谅的滋味真的不好受。我真的特别希望你能像以前一样，像对待我、对待兰姨那样去对待他。我不准你拿你自己去跟那个金牡丹做比较，你知道吗？我永远当你是好姐妹，而她绝不可能。牡丹，这药还是你给兰姨送去吧。我送去干什么呀？这个药是你好不容易采来给他的，你要送去的话他会高兴的。可药明明是你采的呀，况且兰姨看到我会生气的。会吗？那我帮你送过去吧。还是让我来吧。喝药，珍儿。喝了药，您就好好的休息吧。这药是不是红菱采回来的？她跟牡丹一起去的。你放心吧，这只是普通的药。红菱也只是一个普通人。珍儿，你是不是觉得娘有些不可理喻？孩儿明白娘的想法。这些天我一直在想，红菱在我的心目中
留下的都是美好的回忆，可我就是接受不了的，我的心结就是不能打开。娘，你不要着急，我相信有一天你一定会重新接纳他的。全天下的母亲为了自己孩子的幸福都会自私地想问题。别想太多了，喝了药就好好休息。替我告诉他，让他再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慢慢地去接受他吧。好。真的吗？蓝姨真的这么说啊？对啊，我早就说了，娘是一个通情达理的人，她早前之所以如此也是人之常情。对啊，回头一想是你太奇怪，怎么一点也不害怕马上就接受我了呢？就是啊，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我真是一个怪人吧。走走。唐馨啊，一场瘟疫就足以看出你对端儿是真心的，你这种舍己为人的情操，朕身为父亲也自愧不如啊。情操不情操的我不懂啊，反正他死了我也不活了。唐馨，最初我确实是对你抱有成见，可如今我已经不会反对你们在一起了，说实话我还满心欢喜。你过来让我看一看。好，这打扮起来一点也不输给那些名门淑女嘛。哎，奶奶，上次你给我介绍了一个妃子，跟她根本没法比啊。有没有法比以后都不准看。唐馨，端儿身为太子，后宫拥有佳丽是平常。反正你要是跟其他人好了，我就不理你了。这孩子，你是怎么回事吗？我，奶奶，他什么都没说，你肯定是听错。您放心好了，我一定会好好的调教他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两个成何体统啊。唐馨啊，我十分欣赏你对端儿的真心，也接受你入宫，但是端儿并非寻常百姓，日后你嫁入宫中也必须要遵守宫中的规矩。你既然对端儿十分真心，甚至可以为他牺牲性命，那这一点我想不会难为到你吧。苏嬷嬷，从今以后我派你贴身伺候唐馨，并教导她一切宫中的礼仪。是太后。奶奶，父皇，我现在就带她去好好调教。我再不去我干什么呀。苏嬷嬷，谢谢你大驾光临指点唐馨，我们地方钱宅真是委屈你了，这是我的职责，张夫人千万不要客气。苏嬷嬷这次亲自来教导唐馨姐姐礼仪，想必唐馨姐是笃定太子妃了。若我没有记错，你曾是相府的千金，什么事情应该问，什么事情不应该问，你应该都清清楚楚。抱歉。苏嬷嬷，厢房已经准备好了，不如我带你过去吧。跟我来吧。哎，唐馨，你要记住，这些都是下人做的事情，以后你千万不要沾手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唐馨那个野丫头，一副得逞的样子。还真觉得自己是太子妃了呢。你就算毁了唐馨，赵端也不会对你回心转意的。
我现在根本就顾不了那么多。没有什么比给我爹娘报仇更重要的事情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置人于死地，你自己也徒增烦恼，这又何必呢？你今天是怎么了？脑子烧糊涂了？怎么净说胡话呢？你忘了是谁救了你？你不该报答我吗？善恶有报是谁说的？你一心报仇，可是你看，太子妃让别人当了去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唉，而最重要的是，你心目中的罪魁祸首，现在逍遥快活。红菱跟张公子不是分开了吗？金若兰的反对，只会令他们的感情更加坚定。我看啊，他们应该感激你，要不是你从中作梗，他们的感情又怎么会如此的好呢？人的命天注定。我不相信命，我只相信我自己。我只知道他们把我一家人害得有多惨，我也不会让他们有好日子过。但是你要小心，最终会自食其果。你别啰嗦了。要不这样，你替我把他们给杀了，我们之间的恩怨就一笔勾销了。700年的修炼，我才能幻化成人形，只因我从不杀生。恩人，你的怨气太重了，我看你还是冷静之后再说吧。你不愿意，自然有人愿意帮我。哎，击鼓所谓何事啊？我要见包大人，我有冤情，我要告状。来者何人？草民江家兴，家住城北。何事击鼓？包大人，请您一定为草民主持公道啊！愿闻其详。我家经营粮油小买卖，四代同堂，虽说算不上是大富大贵，但是知足常乐。可是没想到突然一场瘟疫，我家祖父母、父母亲、妻子儿女全部身亡，实属人间悲剧啊，本府也深感哀痛。不过这瘟疫乃是灾害，并非人为，你要告状实非合情合理啊。包大人，瘟疫本是天灾，草民固然明白，但是我的一家人在这次瘟疫中却是死于人祸呀。我要状告盐田使翁义文及度支使史浩然，他们狼狈为奸，克扣药材，他们害死了我一家呀。大胆刁民，竟敢公然污蔑当朝两位德高望重的朝廷命官，实属目无法纪。包大人，草民是冤枉的，草民有凭有据。来啊，把江家兴押入监房。什么？容后严加审问。这，哎，嘿，你这个包黑子，什么包青天？你们官官相护，放了我！你这个包黑子！你们大家都听着，若有人胆敢造谣、诋毁朝廷命官，本府绝不姑息。退堂。江嘉兴，在下张真，乃御史台中丞。
要杀要剐，我随你便。哎，你误会了，你可知刚才包大人对你所做的，其实并非是责罚你，而是保护你。什么？他保护我？若包大人真的认为你犯了罪的话，皮肉之苦恐怕是免不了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就是包大人认同我的指控。那他为什么又指我污蔑呢？难道他表面认同那姓翁跟姓史的，实际上已经暗中展开调查？正是。江嘉欣，你可知道他们都是重权在握的朝廷命官，莫说本府，就是皇上，难道就这样让他们逍遥法外？若皇上也无能为力，草民就手刃这般狗官，跟他们与时俱焚。如此冲动，难成大事。草民我还怕什么？我一家都死了，我现在恨不能早日了结生命，在九泉之下跟我的家人团聚。不可以，你是江家唯一的血脉，怎么能轻易放弃自己的性命啊？难道我活着还有指望吗？有，你面前这位就是一个例子。张真，难道他爹就是当年被金虫？所以只要还有生存的希望，继续坚持走正途，结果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两位大人，只要有用得着草民的地方，草民在所不辞。包大人，草民向您赔罪。不知者无罪，倘若本府不能把翁以文、史浩然绳之以法，也对不起苍生百姓。对，还有我张真。我发现南阳、濮阳和信阳这三个地点全部都只是幌子，真正克扣药材的地方是洛阳。洛阳何以见得？控制疫情的药材产地全都在干旱地区，最主要的地区就是西北。如果要运入京城的话，洛阳是必经之地。但不知道为什么这些药材不直接从洛阳运到京城呢，却要经过南阳、濮阳和信阳这三个地方。而且根据他们报称说，旅途中遇到了暴风雨，又遇上了匪徒，才使药材损耗巨大。但是经过卑职调查，发现那段时期天朗气清，毫无暴风雨的记录，而且匪徒之说更是凭空捏造。那就是说，他们刻意从洛阳把药材运到他们的势力范围，再进行克扣和囤积。没错，不过要这么做必须得到洛阳方面的配合和允许。以我之见，翁大人和史大人都不敢如此做。能控制翁大人和史大人的，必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你可知道洛阳是谁的势力范围？丁尚书。包大人、忠诚大人，皇上急召二位马上进宫。包青天，你要知道，你们指控的是朕的三司中的两司，是朝廷的中流砥柱。皇上，你要有准备，还有更重要的人物牵扯其中。是谁？丁尚书。丁尚书？不奇怪，父皇，儿臣曾经跟你说过，如果金宠该死，这个丁尚书也不该活。包青家，臣在。你怎么想？皇上，一切言之尚早，我们在这里缺席审判三位大人，甚是不公，得一切取证后才能做出公平的定夺。好，包青家、张青家，臣在。朕令你们俩彻查此案，如果发现渎职，不管他们的官位有多高，一律严惩不贷。微臣遵旨。
事不宜迟，我们得马上到洛阳取证。包大人，此事乃高度机密，恐怕包大人不方便亲自现身吧，不如将此事交给卑职去办。可是，哎，包大人，张真说的对啊，您去那边事态扎眼了，会引起他们的警觉，而且这次我们的对手是丁尚书，如果你去肯定会引起朝野的关注的。可此案案情复杂，不宜单独行动啊。包大人说的没错，所以这次不能让张真一个人去。那太子殿下是否已有合适的人选啊？有，展风。这次我和张真一起去。太子殿下，这怎么可以？本府要予以没收啊。哎，你怎么没收呢？有了这个我才能保护张真啊。这一层请太子殿下放心，我将派展护卫全程保驾护航。这展昭，如果让我选择的话，我当然会选正牌的四品带刀侍卫展护卫，你这个假冒的就大可不必去了。是，太子，你还是乖乖的留在皇宫做你的正牌太子爷好了。那还有谁跟你去办案？包大人，包大人。啊，太子殿下，江嘉兴有要事求见。求包大人恩准，让草民陪同张大人去洛阳取证。此行异常凶险，我怎么能让你去呢？草民想亲手报仇雪冤，还望包大人成全。这包大人，恳请您成全江嘉兴，当年卑职决心要替父雪冤，情况就跟江嘉兴一模一样。张真当时既无官位也无能力，幸得包大人体谅和帮助，所以他的心情我全都能理解，恳请您破例让他跟我一起查案。那你们要答应本府一定要平安回来。卑职遵命，谢包大人成全。红玲，明天我要去洛阳一趟办点公事。是去查克扣药材案吗？本来这个是机密，但是我不想瞒着你。还有这件事千万不能跟任何人说，特别是不能告诉我娘。张真，此行是不是很危险？你放心吧，反正有展护卫保护我，应该很安全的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不是说没有危险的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你还是留下来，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嘛。娘，你放心吧，我就去一段日子，还有展大人跟我一起，别担心。路上小心。嗯，红玲，替我好好照顾娘。啊，你们保重吧。你自己保重啊，哥哥路上小心。好。小心啊，真儿。姑姑，我们回去吧。你不想留在这儿，对吧？是，但是请您别误会。我明白，你是担心真儿。红玲，你跟我说实话，真儿这次去，是不是有重要的任务在身，甚至有生命危险？告诉我呀。兰姨，张真这次是去查克扣药材的案件，此案关系到朝廷重要的官员，若此事泄露，张真会非常危险的。兰爷，
原来你早就看出张真在隐瞒。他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他想什么我还能不清楚吗？兰姨，我想跟张真一起去洛阳。红玲，兰姨知道阻止不了你，但是兰姨有一个请求，你跟真儿都要平安的回来。嗯，快替我查明这个克扣药材的幕后主脑到底是谁。别急，我再看看。是一个官位很高的人。谁？这个人的大宅门前有巨大的石狮像，门口还站着带刀侍卫。丁尚书，我的机会来。金姑娘，请你退开，要不休怪我们不客气。不许你这么跟我说话，你知道我找谁吗？我跟你家小姐是金兰姐妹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你啊，紫离。侍卫，谁让你让这些闲杂人等进来的？出了事可怎么办？要知道这里可不是什么瓦市，这里是尚书府。闲杂人等有重要的事情要向你报告呢。什么事啊？他能有什么事啊？他都是一个落魄的人了，哪还有什么好事？还真不是什么好事情，有些人大祸临头还蒙在鼓里呢。宝琴，真为你感到可惜。虽说牡丹是闲杂人等，但是很快有一个人也得步他的后尘了。没准儿姐妹几个人当中就剩下你一个人了。不过好在你爹爹也不够贪，也上够本分，不像有些人真把自己当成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主啊。不出几个月还不知道这家人会变成什么样子呢。你胡说什么呀？谁要落魄了？哼。牡丹啊，那个丁伯伯特别让厨子为你准备的点心，你尝一尝。谢谢丁伯伯，没想到丁伯伯还记得牡丹爱吃什么呢。哎，这是当然了，你和我们家紫离情同姐妹，丁伯伯可是看着你们长大的。你哥喜欢什么呀？告诉丁伯伯，丁伯伯一定会办到的。你呢，替丁伯伯带句话，好不好？什么话？多一个朋友，比多一个敌人要好吧？可惜，太晚了。什么意思？他们已经出发去了洛阳。糟了。张真到底在哪儿啊？他现在平不平安啊？师伯、师兄、师妹，你们出来啊！红玲有事要找你们帮忙。连他们也不帮我了吗？不敢当，你我已非师徒，不必多礼。师父，我是来警告你的，你休想再让你的师伯他们出手相救。你记得吧，当初是你要放弃一切跟张真走的。龙王已经下了命令，不得跟水族有任何瓜葛。师父，红玲真的是情非得已才找师伯他们帮忙的。你先是要了两个锦囊，后来再求小虾帮你施法术，但是你可知道你让他们受了多少苦，多少罪。真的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师父，我求求你，您就再帮红玲一次吧，只要张真安全，红玲甘愿回去受罚。
你给我记着，我们之间早已完结了，我不会再出手帮你。师父，我求求你，您就再帮红菱一次吧，只要张震安全，红菱甘愿回去受罚。你给我记着，我们之间早已完结了，我不会再出手帮你，我们也没有人稀罕你回去受罚。只要你记着，从今往后我们各走各的路，你如果再敢骚扰我，一定不会对你客气。你这个样子，叫我怎么能放心呢？哎，大叔，啊，这是哪儿啊？这里是洛阳城啊，你不知道吗？小二，哎，客官，给我们来一份长寿鱼。抱歉啊，我不能给你们做鱼。为什么？是，菜来了。哎，客官，您的菜。嗯，请慢用。客官，您的小菜，请慢用哈。啊，慢用，慢用。哎，不要吃。啊？为什么？我们尚未点菜，这中间一定有问题，可能有毒。我们放心吃吧，没事的。张震，嗯，这是我一路上吃过最好的，如果再有一份肉丸汤就更好了。客官，这是肉丸汤，谢谢啊，请慢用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家店的老板你认识啊？我不认识店老板，但是我认识做这些菜的人。是谁？我们吃吧。我吃饱了，面条不用做了。我只是给你做顿饭而已。你先忙吧，我先走了。红菱，我只是来看看你，看到你以后我就安心了。你不会生我的气吗？也不会怪我没有留在家里跟兰姨和好？谁会忍心对你生气呢？这什么味道啊？这是草药的味道。这里就是提供药材的地方吗？嗯，对，这一带附近啊都是储存草药的。张真啊，你有没有觉得味道越来越浓，还有点恶心啊？从尸斑来看，他遇害起码有三天了。什么人这么残忍啊，杀了这么多人？肯定是有人知道我们要来，所以提前将他们杀了灭口。走，我们回去找展大人。
快点离开这里。好。怎么样？我和展大人去过了商家、运送厂、检查站，他们是不是全都被杀了？都死了。里边情况也是一样的。是的，很显然，我们的行踪已经被发现了。都是我不好，一定是我被他们发现，跟踪我的。不是，死者也离世超过三天，你昨天才跟我们会合。显然，这些人是早有埋伏。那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好。我那天不该公开去开封府击鼓鸣冤，那样也不会引起他们注意的。不要再说了。我们没有人不对，不对的是那些在幕后操控一切的真正凶手。忠诚大人说的对，大家就都不要自责了。展大人，以目前的形势，我觉得太危险了。马上回开封，重新部署。你怎么了？啊！救命！展大人，这是迷曲。只消三个时辰，剧毒就会排出。忠诚大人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应该马上离开。好。小心！小心啊！忠诚大人，走这边。走。你们快走，卑职来应付。这可是卑职随后就到。走。哎，邓大人，你们快走吧，你们不要管我了。不行，我答应过包大人要带你回去的。我家人都不在了，我不应该拖累你们。那就更加不行，你是江家唯一剩下的血脉，你一定要活着回去。你只要再坚持两个时辰就会好的。多谢这位大人。哪里哪里，这位是来。各位受惊了，谢谢大人。哦，原来是大名鼎鼎的忠诚大人展大人，失敬失敬啊。二位大人请坐。哎，请。幸得杨大人出手相救，在下感激不尽。哎，不必客气。哎，对了，忠诚大人展大人此番来洛阳是为公务，怎么也不事先做个通知啊？是这样，我们路经此地只是办一些普通公务，所以不想劳烦各位大人。哦，是吗？哎，那刚才那些刺客卑职也不知所为何事。哦，那好，既然二位大人不愿多说，我想定必有原因，那在下也就不再多问了。啊，二位大人，你们先休息一下。啊，那在下就先告退了。哎，杨大人，在下有一个请求，我想问一下，可不可以亲自审问这些凶徒呢？哦，那是当然。来人，
大人，刚才那些刺客全都跑了。什么？全都跑了？一个都没抓住？哎呀，饭桶简直是酒囊饭袋，给我立马加紧搜捕，放过一个我饶不了你们。遵命，快去。哎呀，怎么一个都没抓到呢？哎呀，简直是饭桶。哎呀，二位大人，那卑职就先告退了，一有消息我立刻来报告二位大人。劳烦大人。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好多了。毒性已解，已经没有生命危险。谢谢詹大人，谢谢张大人。不用客气。詹大人，我想不如我们今天就离开这里吧。好。啊，张大人，詹大人，下官得到消息，从洛阳回开封的路上会布满刺客，想必几位的行踪已经被识破，下官特意安排水路，以测二位大人的安全。劳烦杨大人。哪里哪里，下官特意把船伪装成载货船，这样一来就不会引人怀疑了。杨大人想得周到。不必客气。张大人、展大人来去匆匆，下官失礼了，期待日后二位大人再次驾临洛阳，到时下官必定好好招待二位大人呐。好的，那我们先行告辞了。二位大人，告辞，告辞，告辞，请。啊，几位大人请。这位大哥怎么称呼？小的姓陶。啊，陶大哥，有劳了。啊，不敢当，我们马上出发，五天之内就能到开封。各位大人辛苦了，先休息吧。谢谢。尚书大人，张真和展昭没有得到任何证据，他们已经离开了洛阳。按计划执行，杨大人已经把他们送上了船。好，做得好。切记干净利落，不留痕迹。是。此去路途遥远，我们还是吃点东西吧。可是。哎，几位大人怎么不吃啊？晕船吃不下。哦。陶大哥，哎，咱们的船速比较慢，现在到哪里了？啊，快了快了，再有一个晚上我们兴许就能到了。一个晚上？哎，这么快就能到开封了？啊，马上就到了。张真，啊，想什么呢？是这样，我觉得那个杨大人好像有些问题。他有什么问题啊？要不是他，我们今天就惨了。你看啊，虽说展大人武功高强，可以以一敌十，但杨大人的侍卫也有数十人，怎么连一个凶徒都抓不到啊？你没听到杨大人骂他的侍卫是酒囊饭袋吗？红林，你知道吗？这船并不是开往开封方向。啊，你说什么？那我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怎么办啊？我怀疑这艘船有问题，我私下去看看。哦。展大人，借一步说话。展大人，你有没有发现这艘船有问题？我们并不是朝开封方向去。什么？那这样，我去盘问一下那个船老大，你们稍等一下。哎呀，客官您就放心吧，船上很安全的。船老大。大人，你说实话，我们现在正在去哪个方向？当然是开封了。绝对不是，我刚才在外面看过方向，
这个方向绝对不是去开封的。哎，大人，您肯定搞错了。搞错的肯定是你，因为我从小就是在渔村长大的，这船上的方向我还是清楚一些的。这个可能是搞错了，我再去看一下啊。不是去开封的，方向不对。把这个家伙带上船，快上船，快上船！你起来，起来，走，来，小心啊！来，来，红玲，快过去，快！这个船只能乘五个人，只能乘五个人啊，不能再多了啊！那你们就走吧。那大人你怎么办？人太多了，你们走吧。应该死的是他，我把他扔下去。喂，江兄，不要！他死了，我们什么证据都没有了。只有这个人可以指证整件事情的幕后黑手，他不可以死的。那我留下，你走。你不能留下，你冷静一点。你们江家就剩下你一个了，你不能死的。走吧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张大人，替我照顾展大人。走吧，快走啊！哎，胡玲，你上来干什么？快下去！你不走，我也不走。不行，我不要和你分开。快点啊！你们快走，不要管我们了。张大人，张大人。我不要和你分开。休息一会儿吧。好啊。奇怪，我以前连日连夜不停游都不觉得累，现在我觉得好累啊。当然不一样了，你现在是凡人，怎么可能会一样呢？铮铮啊，凡人能在水里坚持多少个时辰啊？什么多少时辰啊，是多少天啊？凡人可以在水底坚持这么长时间吗？是啊。张真，我现在又饿又累又冷，你也一定是一样了。我没问题啊，我还能坚持。我们真的能坚持那么长时间吗？能的，我们一定可以的。张真，你是不是在骗我呀？
怎么可能呢？你不是说你相信我的吗？怎么这一次就不相信我了？我要还是李玉京就好了，就不会让你陷入这种境地了。千万不要这样说，无论你现在有没有法力，我都一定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去保护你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你一定会的。虽然我现在很心痛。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渡过难关的，有我在，你不用怕。来，你身子靠过来，来，这样是不是暖和一点啊？嗯，张真，我累了，我想睡一会儿。好，你休息一会儿，一刻钟之后，我叫醒你。嗯。张真，嗯，我好饿。你再睡会儿吧，睡着了，肚子就不饿了。张真，一如过往的季节，你不要怕。红玲不怕累，不怕痛，甚至不怕死。我最害怕的就是离开你，那才是真真正正的痛苦。你要是真心爱红玲，就不要离开我，不要抛下我，我们要永远在一起。寻找遗失了的思念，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像跃到天地之间，去追回失去了的信念。这样你放心了吧，我把我们绑在一起了。也等你出现，坚持，一定会有船来救我们的，我们一定会回家的。来，抓紧的。大人，包大人，展护卫他们回来了。怎么回事？包大人，卑职无能，没能保护好张大人和红玲姑娘。展护卫，出什么事了？
张真为了救大伙，奋不顾身从船上跳入水中，红玲也跟着跳了下去，誓死相随。怎么会这样？没人去救他们吗？搜救工作一直没有停止，展护卫他们回到岸上以后，派了大量船搜寻，可是至今未见二人下落。吉人自有天相啊，张夫人，你放心，他们会平安的。也许他们被救了，正在回家的路上呢。都这么多天了，要是能回来早就回来了。不行，我得去找他们，我得去找他们。兰姨，兰姨，姑姑，兰姨，兰姨，张夫人，来，我扶您进去休息一下。包子馒头比张真和红玲好吃，你们吃了包子和馒头就不要再吃张真和红玲了吗？一边吃一边听我说啊，那个张真啊，长得看起来很聪明，其实是个笨蛋，用自己的命去和坏人换。那个红玲啊，看着就傻，比张真还笨呢，根本就没他什么事儿嘛。他陪着张真去送死，我都知道了，他一定是乐呵呵、笑眯眯的。唐鑫，他们又不是在这里落水，你这样做有用吗？那你又做了什么？你不是堂堂太子吗？如果不是你和皇上纵容那些贪官坏人的话，张真和红玲需要牺牲吗？鱼儿，你们吃吧，吃了我的豹子和大饼，就不要再吃张真和红玲了吗？我死了都不会饶过你们。吃吧，吃啊，吃吧，吃，吃吧，吃吧。耗尽了，怎么一点起色都没有呢？红玲是不是真的没救了呀？这么等下去可不是办法呀。那你说怎么办？老龟，你倒想想办法呀。我要是有办法还凭你们发牢骚吗？你们好大的胆子。你们瞒着我说在这儿练功，却为这个叛徒在这儿浪费功力。师父，师妹啊，难道你们忘了当初你们用法力帮助红玲的时候，龙王是怎么惩罚你们的？你不闻不问，我们可不能见死不救。就是救了红玲和张真，我们自会向龙王请罪的。事到如今还嘴硬，就凭你们还不是束手无策。喂，你想干什么？走开。
师傅在替他们两个说之计。是。你说能行吗？我这个师妹呀、啊，就是刀子嘴豆腐心呐、啊。他们是热血凡人，需要的是至刚至阳的真气。你们用水族的方法救他们，当然一切都是徒劳。对呀、啊，看来啊是我错怪师姐了。好，这个方法好。对，我们一直在盲目发功，差点坏了正事。这下他们可有救了。嗯，你们就这样放纵他们，终究会自食其果的。哎，谁放纵了？大家总不能对红绫见死不救嘛，对不对？就是啊，就是。我们大家，这不也是心疼红绫吗？是不是？就放这儿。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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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走快走啊！快走快走走！哎，快快快快！走走。去，快去报告大人。是。张真，张真，你醒了？啊？红绫呢？红绫在哪儿？她在隔壁的厢房，应该没有什么大碍。我现在，我在哪儿啊？自然是开封府啊。你现在安全了，没事了。我要去找红绫。你能行吗？慢点，红绫，你才刚刚好，你跑慢点。别管我，慢一点，慢点，别着急啊。哎，红绫，张真，红绫，张真，张真，红绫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张真，你没骗我，我们又在一起了，一切都会好的。不要再离开我了，我们永远在一起。真儿，怎么样？娘，喝了你熬的汤，我现在啊是精神百倍，而且还觉得浑身都是劲儿啊。哥哥，我再给你盛一碗啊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也不知道这位救命恩人到底是谁，娘想去报答他。这个人啊，品德高尚，而且施恩不图回报。娘，娘，你先说吧。过两天，娘想跟你到夫子那儿去一趟。到夫子那儿去，做什么？帮你提亲呢。娘已经决定了，让你跟红绫成亲。这是真的吗？太好了，谢谢娘。啊，对了，刚才你想跟娘说什么？啊，不用说了，没事了。在说什么呀？这么高兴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娘啊，她答应我跟红绫成亲了。真的？对啊，你高兴吗？当然高兴了，你娶媳妇了吗？我当然恭喜你了。我当然恭喜你啦。下聘那天你早点过来啊。放心啦。夫人远道而来，一路上辛苦了。夫子，由于妾身的愚昧，使一对有情人不能在一起，能不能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让真儿娶了红绫呢？夫子，哎呀，夫人请起，快快请起。夫人呐、啊，你千万不要自责，你并没有错，这件事实在是张真跟红绫他们有错在先，他们是自作自受。这怎么是？夫人呐、啊。人与人相处，贵在诚乎。整件事其实并不关乎什么妖不妖的，只是张真跟红绫他们根本就不应该隐瞒你。你是张真在世上最亲的人，他们这样做
就是对你的不信任，你的伤心难过是理所当然的。张真，红玲，你俩荒唐，荒唐！夫子，我知道我一意孤行瞒着我娘，实是愚蠢之极，请夫子原谅，请娘原谅。兰姨，请你相信我们，我们真的不是有意伤害你的。哎呀，来，快起来。起来。兰姨明白，把过去都忘了吧，咱们重新开始生活。嗯。我一直期盼着喝这杯喜酒呢，没想到今天终于等来了。那就请夫子定个良辰吉日吧。哎呀，世上哪那么多良辰吉日啊，既然大家都同意，就定在明天吧。啊，那妾身马上就去准备。准备什么呀？不就是新郎新娘向父母天地行礼之事吗？繁文缛节大可不必了啊。夫子，妾身还有一个心愿，张真是张家唯一的血脉，我想把这场婚事办得风风光光的。再说他们两个这一路实在不容易，我想告诉所有的人，让大家都来祝福他们。那好吧，毕竟是儿女们的终身大事嘛，那就加紧准备吧。谢谢夫子，谢谢娘。哎呀，那就一个月之后吧，夫子意下如何？好，好啊。好，我终于可以嫁给张真了。哎呀，你这个丫头啊，就一点不知道害羞。哎，夫子，你不要生气了，还有你坐下吧。哎，来来来，倒杯茶给你喝。夫人，牡丹小姐来了。姑姑，你找我呀？牡丹，快过来，帮姑姑看看这些布料哪几种好看呢？真好看，特别是这个。我喜欢，是给红玲准备的吧？是啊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不挑了，都给她。阿福啊，哎，你去趟福茂龙买些糖果和糕点过来。是，夫人。姑姑，你打算接受红玲了？对她，我没有什么不满意的。只是，你是指妖怪的身份吗？算了，想通了也就不介意了。所以姑姑是完完全全的接受红玲了，哪怕是将来嫁给张真，她生下的孩子姑姑都可以接受，是吗？她现在已经是凡人了，就算她不是，我知道在这世上恐怕也没有谁比她更深爱真儿的了。通过这件事我也想通了，人与人之间没有什么比情更重要的。想当初，我不禁扪心自问，我为什么要如此残忍地拆散他们？人生匆匆，生命无常，是人怎么样，是妖又怎么样？只要他们真心相爱，就可以在一起。我不希望用我的猜测和固执，使一对有情人不能够在一起。我想成全他们，牡丹。你跟红玲的关系这么好，一定会为她高兴的，对吧？高兴啊！您看我都高兴坏了。那就好。你说咱俩这棋吧，都下了50年了，他怎么就分不出个输赢呢？嘿，你这老家伙，哎呀，为什么每次下棋都要跟我论个输赢呢？哎，你到底是为了下呢，还是为了赢啊？这个问题不能混为一谈，一半对一半。哎，要是一半对一半的话，那张真和红玲就走不到一起了。为何呀？你说做事呢，固然是奔着结果去啊，
可是如果只是为了结果，就顾不了这个过程，也是不对的。这个过程中的付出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没有张真在过程中的付出，没有红菱在过程中的舍弃，他们就走不到今天。如果没有这些付出，他们就不会走得这样决绝呀。哎呀，老伙计，还有一种最大的付出，要远远超过你所说的决绝。哦，那是什么呀？那就是你。我要是没有你在他们中间，这左拉一把右拉一把，他们能够到今天吗？啊，小爱在于己，大爱在于他。你作为旁人出手相助，乃大爱也。啊，爱天爱人也，老伙计，我佩服你哟。